横扫俄首都圈与远程工业心脏克里米亚再遭重创。炮火中射指挥中心，泽连斯基直督波克罗夫斯克防线，俄军攻势被粉碎。俄高超音速导弹猛攻，乌军以智破刚，稳住防线，抗击俄突袭。南反攻升级，三港口做尖刀，切断俄黑海补给命脉。俄兵源紧缺，普京签署全年征兵令，乌强化防空，北欧拒俄援助。当地时间11月5日夜间，俄罗斯首都圈再度传来爆炸声。莫斯科以东约180公里的弗拉基米尔市遭乌克兰无人机袭击，目标直指当地关键电力设施。这是进入11月以来，莫斯科地区第3次遭到远程打击。据开源情报技术报道，多架无人机突破俄军防空系统后，对弗拉基米尔大型变电站实施了精准打击。现场视频显示，设施区域火光冲天，电线塔被浓烟吞没。目击者称，听到了至少3次剧烈爆炸。分析人士认为，此次袭击可能直接影响莫斯科地区的电力输送与调度。事实上，这并非乌军首次针对俄首都圈的能源基础设施发动袭击。就在11月1日，莫斯科南部的茹科夫斯基区也曾因乌军无人机突袭而陷入停电，大片住宅与工厂陷入黑暗。如今再度受创的弗拉基米尔，又是重要铁路与公路节点，显然已成为乌方重点锁定的高价值目标。与此同时，俄罗斯边境地区的能源设施同样陷入危机。11月4日，乌克兰军方袭击了伏尔加格勒州的500千伏弗罗洛夫斯卡亚变电站和库尔斯克州的110千伏雷尔斯克变电站。其中，弗罗洛夫斯卡亚变电站是俄罗斯中部电网的重要枢纽，承担大范围电力输送。此外，乌军还袭击了萨拉托夫油厂，这一行动已得到乌克兰总参谋部的确认。库尔斯克州的变电站被击中后，引发雷利斯克全市停电，格卢什科沃与科列涅沃两地也出现供电中断，俄方紧急启动备用系统以维持城市运转。乌克兰无人机还对位于夏诺夫哥罗德州克斯托沃的卢克石油炼油厂发动袭击。这座炼油厂是俄罗斯5大炼厂之一，日产原油约34万桶，距离乌克兰约800公里。此前，该设施已多次成为攻击目标。更令人震惊的是，乌克兰无人机还实施了一次超远程奔袭，目标是距离前线超过1100公里的巴什科尔托斯坦地区。当地时间凌晨，斯特利塔马克石化厂发生大规模爆炸，火焰直冲夜空。该厂是俄罗斯重要的炼油与化工生产中心，供应俄军作战所需的燃料与合成橡胶。社交平台上传出的画面显示，厂区多处起火，部分建筑物坍塌。当地政府称，爆炸是无人机碎片坠落引起，但多家独立情报员证实，袭击由乌军远程无人机实施。此举无疑对俄能源化工体系造成了实质性打击。另外，当地时间11月4日，克里米亚塞瓦斯托波尔港再次传出爆炸声。俄军一艘1124M 信天翁小型反潜舰在停泊期间突发大火，黑烟滚滚从苏哈纳亚湾升起。据前方视频显示，火势猛烈，俄方尚未就事故原因发表官方声明。不过，近期乌克兰已连续对克里米亚发起多次打击，塞瓦斯托波尔作为前黑海舰队基地和黑海重要门户，多次成为攻击目标。早前，该地区的 S-400防空系统和雷达设施已被摧毁，港口的军力部署亦大幅减少。当地时间11月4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突抵顿巴斯前线的波克罗夫斯克方向，在炮火连天的多布罗皮利亚突出部设立临时指挥中心。这一地区是俄乌冲突最激烈的地带之一，也是俄军连月来重点推进的方向。根据 RBC 新闻报道，泽连斯基此行不仅视察了波克罗夫斯克防线，还前往乌克兰第4作战旅卢比日旅的指挥中心，与前线指挥官举行了会晤。从现场公开的照片来看，乌军总司令瑟尔斯基也出现在视察行列中。这几天，他频繁往返于波克罗夫斯克及周边防线，直接督战。数小时后，泽连斯基在炮声背景中录制了每日讲话。他表示，此次到访的重点是了解前线局势与后勤保障，包括部队轮换、无人机项目的推进以及增援部署情况。
他强调，我们的每一寸阵地都有人在守护。事实上，这已不是泽连斯基第一次亲临波克罗夫斯克前线。每当俄方宣称即将完全占领此地，他往往亲自到前线打脸，用实际行动回应莫斯科的宣传。过去几年，他几乎走遍乌克兰所有主战方向，而克里姆林宫的领导层则始终远离前线，形成鲜明对比。泽连斯基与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谢尔斯基参加的前线联席会中，军方一致决定先清除北部突出部俄军，以拓宽防御，保证补给畅通。多支乌军特种部队，包括情报总局属下的海妖、铁木尔、第18特战中心与140特战中心，在近期行动中发挥了关键作用。与此同时，乌克兰情报总局局长布达诺夫也被拍到出现在波克罗夫斯克方向，他正亲自指挥铁木尔特种部队执行任务，配合乌军主力防御。消息称，该部队近期完成了一次成功的空降行动，突入俄军控制区后方，旨在切断其补给线并扰乱指挥系统。布达诺夫堪称铁血人物，出身特种部队的他数次带枪上阵，在托克马克受伤的事实也印证了指挥层的亲临战场传统。正因乌军牢牢控制着罗金斯克、波克罗夫斯克一带的补给线，俄方在波克罗夫斯克中心开花的计划已难以实现。据悉，布达诺夫的主要目标是遏制俄军在波克罗夫斯克区域的推进，同时掩护乌军的后勤补给。目前城内的兵力比例约为俄军8，乌军2，乌方在人数上处于明显劣势，但依托密集布设的无人机与反炮兵系统，成功构筑起绞杀网，对俄军形成持续高压。波克罗夫斯克市区局势复杂，但外界盛传的5000名乌军被歼、3个旅投降等消息完全不实。俄方宣称已占领波克罗夫斯克多次，但至今未能兑现。库皮扬斯克方向，泽连斯基指出，该城有约60名俄军渗入，但乌方守军不足500人，同时还需防范城外约2800名俄军。幸运的是，增援的乌克兰第114号国土防御旅在北部反击中进展顺利，快速切断了俄军后路。还有消息显示，在波克罗夫斯克东北部，乌克兰第55装甲炮兵营的凯撒自行榴弹炮近期摧毁了一门俄军2A36重型火炮，战场瞬间被浓烟吞没。随着更多坦克与重炮加入，波克罗夫斯克的争夺战已演变为一场高强度的正面决战。波克罗夫斯克战区的米尔诺赫拉德附近，俄军在恶劣天气条件下发动了一次重装甲进攻。然而，乌克兰第79空降旅佩伦兵团的部队利用光纤制导无人机成功反击，多辆俄军装甲被摧毁，工事被彻底粉碎。乌克兰方面表示，这场反击行动的目标不是立刻收复全线，而是最大限度削弱俄军有生力量，为冬季防御与后续反攻赢得时间。波克罗夫斯克这个被无数次宣称即将沦陷的地方，再次成为乌克兰抵抗意志的象征。波克罗夫斯克作为乌军顿涅茨克防线的核心后勤枢纽，这里承担着弹药与物资的集散职能，也因此成为俄军重点打击的必争之地。战报显示，日前俄军在沙霍夫、新沙霍夫等15个定居点持续发动地面攻击，仅这一方向就爆发49次交火，占当天总战斗量的1/3以上。俄军此轮攻势采用空地一体化打击模式，3枚匕首高超音速导弹由米格31A 战斗机发射，袭向日托米尔州的奥泽尔诺耶空军基地，另有3枚伊斯坎德尔弹道导弹瞄准蒂涅博罗彼得罗夫斯克及周边目标。乌军随即启动爱国者和 IRIS-T 防空系统全力拦截。这场矛与盾的高强度对决让俄乌战场再度陷入紧张对峙。据乌克兰总参谋部公布的战报，这批导弹主要针对乌东地区的军事与交通枢纽实施精准打击。现场画面显示，导弹发射瞬间的火光映红夜空，尾焰轨迹清晰可见。军事专家指出，这次打击显然是俄军有计划、有目的的行动，意在切断乌军的前线补给线，对其后勤体系进行点穴式破坏。乌方披露的防空作战数据显示，部分导弹在末段飞行时突然变轨，呈现极高的机动性能，使拦截难度陡增。乌军防空部队指挥官表示，
尽管爱国者与 IRIS-T 系统成功拦下多枚目标，但仍有导弹突破防御，击中了预定目标外围区域，造成部分设施受损。五角大楼早前也曾指出，伊斯坎德尔凭借复杂的飞行路径和诱饵系统，已成为目前乌军最难应对的导弹类型之一。伊斯坎德尔 M 被视为俄军战术打击的核心利器，全长 7.2 米，重达 4.5 吨，采用惯性与卫星双重导航系统，命中精度可控制在30米以内。其末端机动飞行与电子干扰诱饵组合，使得传统防空系统极难提前锁定。此次从罗斯托夫发射，其射程可轻松覆盖乌克兰东部大部分战略目标，包括铁路枢纽、军工厂与弹药仓储区。此次导弹突袭也被外界视为俄军近期战场推进的延伸行动。上周，俄方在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夺下工业重镇维什涅沃耶，首次深入乌克兰工业腹地。这次发射伊斯坎德尔导弹，很可能是为了巩固战果并遏制乌军反击。而美方情报报告则指出，普京正下令扩大高强度战术打击，以在冬季前取得决定性优势。对乌克兰而言，这场导弹袭击不仅是一次防空考验，更是战略警钟。当前乌军的防空体系虽在西方支援下不断升级，但面对俄军导弹加无人机的饱和攻击模式，防空资源已趋近极限。乌总参谋部已呼吁美国与欧洲盟国尽快提供更多远程防空系统和反电子战装备，否则随着冬季到来，能源与交通设施将面临更高风险。目前，双方均未公布具体伤亡与损毁细节，但可以预见的是，随着伊斯坎德尔新改型即将量产，射程提升至1000公里，俄军的远程打击能力将再度扩大。俄乌战场的攻防对抗也将从地面战转向更高层级的导弹与电子战博弈。乌军方面，第34独立海防旅成为坚守防线的中坚力量。尽管编制以海防为名，但该旅已具备陆空协同作战能力。士兵们利用预设掩体和地形优势躲避导弹冲击，在俄军步兵突进时以反坦克导弹与无人机协同反击，单日击落21架无人机，摧毁2辆装甲车辆，并摧毁3个敌方无人机控制点。乌克兰总参谋部在战报中特别表彰该旅，称他们以灵活战术弥补装备劣势，在密集炮火下稳住防线。军事专家分析认为，俄军近期攻势的背后，既有夺取顿巴斯关键节点的战略目的，也包含对乌克兰电力系统的心理战意图。乌克兰能源专家奥梅利琴科指出，俄军试图在冬季到来前集中空袭能源设施，切断第聂伯河沿岸的电力供应，让平民在严寒中对政府施压。然而，乌方在长期防御中逐渐形成应对模式，以主力部署在2线阵地、无人机实时监控前线的方式，显著降低导弹袭击带来的人员损失。乌南反攻已从零散突袭演变成有章可循的战略行动。近日，乌军把3个关键港口作为切入黑海控制权的尖刀，沿着扎波罗热、赫尔松、克里米亚的轴线构建起互为支援的黄金三角，试图掐断俄方海上与陆上补给的命脉。要知道，扎波罗热一带虽非直接面海，但其港口与陆路补给线是克里米亚的重要后勤通道。10月中旬，第33突击团通过夜间渗透与集中火力收复数村，推进约 3.5 公里，使俄军补给暴露在海马斯火箭炮的射程内，前沿炮兵已前沿约40公里，扎波罗热港的转运功能因此大受削弱。赫尔松作为第聂伯河入海口的枢纽，被乌军持续火力封锁，并以无人机点穴式打击俄方运输船，使俄军在黑海西部的舰艇机动被明显压缩。与此同时，乌克兰在赫尔松方向展开反攻，其帖木儿特种部队近期在卡霍夫卡水库区域行动，成功收复距离河岸仅7公里的大库丘湖里岛，并在岛上升起乌克兰旗帜，标志着对该地重新控制。作为乌克兰情报总局下属部队，帖木儿各分队目前在多条战线上与俄军交手。更具震慑力的是对克里米亚港口群的攻势。塞瓦斯托波尔的海军基地与费奥多西亚的货运码头构成俄黑海战略双核，而乌军针对阿普谢等能源与码头目标的精确打击，包括摧毁年转运约700万吨石油的设施，
显示其已具备对沿岸关键节点展开深远威胁的能力。此次争夺不再是单纯占领土地，而是覆盖能源、后勤与制海制空的立体博弈，切断燃油管线，打击油码头，削弱战争经济基础。无人机蜂群与巡航导弹的组合，又在非对称层面牵制俄军电子战与舰艇部署，迫使部分舰只撤离常驻港口，转入隐蔽锚地。外界认为，目前战局走向仍受三大变量牵制：一是俄军能否以纵深防御与机动反扑遏制失地，克里米亚已建 S-400防空营与增援调动；二是乌军自身的兵力与装备缺口。当前前线旅战斗力估约为战前的 60%， 兵力缺口约8万人，西方援助能否及时到位？例如，若引入射程约2500公里的战斧式深远打击能力，将改变攻防权衡，这都是关键筹码。三是季节性因素，随着冬季临近，第聂伯河结冰或为装甲机动带来新机会，也可能改变港口封锁的效果。俄乌战火持续之际，克里姆林宫正加紧补充兵员。当地时间11月4日，俄罗斯总统普京正式签署新法令，将征兵制度从每年2次调整为全年不间断征召，自2026年1月1日起生效。这意味着，任何不在预备役名单中的俄罗斯公民都可能在1年中的任何时间被征召入伍。据路透社报道，克里姆林宫此举意在扩大军力储备，以防范乌克兰持续针对俄境关键能源与交通设施的袭击。俄方近期正大规模调配兵力保护炼油厂、港口、铁路枢纽与机场等高价值目标。分析人士指出，这一政策等同于为俄罗斯军队打开了常备动员通道，是战争长期化的又一信号。今年以来，乌克兰对俄境能源系统的远程打击几乎形成常态。据统计，乌军平均每隔2天就发动一次袭击，目标包括变电站、石化厂及炼油基地。与之相比，西方经济制裁的影响似乎已不再是俄罗斯的首要担忧。尽管俄方强调，向前线派遣的新兵仍将维持现有节奏，每年4月至7月、10月至12月分2次征召，但外界普遍认为这一承诺难以让民众信服。社交媒体上出现大量俄罗斯网民的抱怨与焦虑，担心自己或家人随时会被征召入伍。基辅方面则利用无人机与电子战系统持续升级防御，并扩大远程打击能力。乌军高层表示，他们的目标不仅是阻止俄军推进，更要让莫斯科为每一次进攻付出更高代价。而西方国家也在不断加码对乌克兰的援助。据德国商报披露，柏林已决定在2026年将对乌军援预算提升30亿美元，总额达到约85亿欧元，用于采购爱国者防空系统、装甲车辆与无人机等关键装备。值得关注的是，今年以来，外界对乌克兰的援助既多且复杂，许多国家在对外援助时已变得不再完全透明。一些援助通过第三方或不公开管道转交，只有当武器出现在战场影像中时，外界才得以窥见部分真相。欧盟刚追加了约18亿欧元的经济援助，而北约方面据称计划在明年投入约6000亿美元，以强化乌克兰部队与国防工业。援助形式与细节并不完全公开。德国则已决定在2026年将对乌军事支持提升约30亿欧元，使其对乌军事援助总额接近115亿欧元左右，用于采购爱国者、防空、炮兵、装甲车、无人机与弹药等关键装备。英国方面近年来也大幅释放库存武器与火炮，以确认把其剩余的 AS-90 自行火炮编队交付乌克兰，并向乌方交付了多种牵引与自行火炮及装甲侦察车，几乎耗尽了部分火炮库存。此外，英国还继续向乌克兰转交远程巡航弹，如风暴阴影，但这类精确巡航弹产量有限，成本高昂，西方国家即便重启生产，也难在短期内迅速放量。因此，若将相关技术与资金直接支持乌方自产远程巡航或近程巡航式无人机，例如乌方的 Rutai 等项目，对其持续打击能力的提升或更为关键。至于军工市场的微妙流动，塞尔维亚总统武契奇公开表示其弹药仓库过满，并建议把塞尔维亚现有弹药以合同方式卖给欧盟国家，
这些弹药随后能否被转给乌克兰？官方说法存在回避与模糊。塞方年产炮弹规模据称可与部分西欧国家相当，这也使得塞尔维亚成为潜在的弹药供给方之一。北欧盟友挪威宣布，将在明年向乌克兰提供高达70亿美元的支持。挪威国防部长桑德维克在与乌克兰总理史米哈尔会晤时表示，这笔援助将直接用于加强乌克兰前线防御与长期作战能力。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